开箱千根柔意境馆。那今天呢，我搭公车到知本森林游乐园区好了。然后呢，因为天气太热了，所以就是先到2楼博物馆吹吹冷气。然后就是因为这边待了比较久，然后就可以看一下这边博物馆。那理论上这边博物馆的展览形态就是从右边进去，然后这样绕一圈出来。然后里面设计的活动呢，大部分就是给小朋友玩的，然后里面的语言也蛮适合小朋友的。然后首先你也可以看到，就是因为这边呢，知本森林游乐园区的它的镇店之宝呢，就是千根榕。那等一下就是在步道的某一段呢，会有千根榕，那我等会会去看实体。然后呢，就先看一下。那它这边呢，理论上因为这是千根榕主题馆，所以可以看到它就是密密麻麻都是榕树的印象。所以第一个呢，就是介绍榕树，然后它就介绍，榕树呢是一个，比如说有气生根啊，然后可以就是可以有很多只脚啊等等的。然后他特别介绍了榕果等等，然后他后面呢就是介绍榕果之后呢，他这边就会有一些榕果怎么透过动物授粉，那它就是这边会有一些延伸的果实啊等等，然后后面会有一些就是果实本人的剖面图。那第二个阶段就是介绍一些动物啊，森林里有哪一些动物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就是介绍地底下的世界。那我个人觉得呢，他这边做的还蛮真实的，就是他把这边做了一个剖面图，像这样子。然后简单来说呢，就是比如说有树叶掉在地板上就变成有机层，然后会有一些动物啊，然后在里面做一些分解的部分，然后还会介绍一些附生食物啊，像是圣蕨啊等等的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因为这边毕竟是台东，然后所以呢，他就是介绍了附近一个卑南族的知本部落的一个神话故事。然后呢，就是慢慢的呢，然后就是介绍一些理念。然后他这边比较特别的是有一个叫 Wood Education， 那理论上呢，就是希望大家呢，就是透过木头教育人民嘛，所以呢，就是比如说培养孩子重视自然啊，玩游戏啊等等。所以他后面呢就开始有更多的一些溪流区域的介绍，然后不断介绍鸟类啊，介绍青蛙，然后有一些互动游戏可以玩，然后介绍知本溪等等，然后以及附近的一些季风。那因为这边呢已经是热带的部分，所以呢夏天呢非常潮湿，就顺便介绍一下季风。那这边呢就是介绍基本的简单的游戏，那就是给小朋友互动。那这个画呢是当地的是一个艺术家画的这样子，然后就还蛮可爱的。然后这就是知本森林游乐园区服务中心2楼的一个小博物馆。